您现在收看的是华视教育文化频道，接下来要播出的是财务报表分析。同学大家好，今天我们要为同学介绍的是第二讲财务报表编制以及表达架构。在这个讲次里面呢，我们会为同学来介绍财务报表认列的这个品质特性以及它相关的要素认列跟衡量等相关的问题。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本讲次的单元目标。本讲次的单元目标包括：一、了解财务会计理论体系之概述；二、了解财务报表之基本假设及品质特性；三、了解财务报表之要素及其认列与衡量；四、了解财务报表编制通则；五、了解会计原则竞核实之适用顺序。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财务会计的理论体系。那么财务会计的理论体系呢，一般来说财务会计呢一般都要先建立一个观念性的架构，那么在这个架构之下呢订立所有的准则，那么使准则之间呢它的逻辑协调一致，全部的准则合在一起就形成了财务会计的一个理论体系。那我们知道说财务会计的一个理论体系呢，它的观念性架构是由一连串的准则所组成的。那么这个基本架构呢，它大概有三个好处。第一个呢，大概是有助于会计准则制定机构啊，它在可以定定健全而和谐的会计准则。那么因为每一个准则呢，它是经济活动以及交易活动的一个指导原则，所以呢，可以增进财务报表的了解和信任，以及增加财务报表的比较性。那么另外呢，它也是在未来有新问题发生的时候，那么而未制定准则之前，业者可以参考基本架构的部分来解决问题。所以呢，任何一个理论体系都要有自己本身的一个理论架构，那我们的会计理论体系当然也不例外。那么根据行政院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也就是我们的金管会，它有规定，就是为了提升我国资本市场它的一个资讯透明度以及国际的竞争力，那么在2009年5月14日就宣布了上市上柜公司、新柜公司以及金管会主管的金融业，自2013年开始呢，依照国际会计准则，就是 IS 的规定来编制财务报告。那么采用国际财务报表准则，也就是所谓的 IFRS 来编制财务报表。那么从2015年起呢，非上市上柜及新柜的公开发行公司呢，开始采用国际财务报表准则编制其财务报表的依据。那么根据这个IFRS 的规定，在2012年1月1日起，必须开始采用 IFRS 来编制财务报表的一个开账。那么 IFRS 的元年呢，就从此开始启动了。所以呢，在我们整个这个会计的一个理论体系里面，过去我们都是遵从美国的一般公认会计原则，也就是所谓的 GAP。可是从2013年开始，那么当然从2012年开始就必须要开始有开账数的准备了。所以从2013年开始呢，我国的上市上柜公司就必须开始用新的国际财务报表准则来编制财务报表。那么这个主要的目的呢，是希望能够跟国际接轨。让国际间的这个财务报表呢，能够具有可比较性的一个特性。那么另外呢，国际会计准则的观念架构呢，是在1989年由国际会计准则委员会来所制定的，并且于2001年由国际会计准则理事会，就是 ISB 所修订。
那么该架构处理的事项呢，大概包含有下列的四项。第一点呢，就是财务报表的目的。那么第二点的规定呢，是决定财务报表当中资讯有用性的品质特性。那么第三个呢，是用以建构财务报表要素的定义及认列跟衡量。第四个呢，是资本跟资本维持的观念。那么我们这一个本讲次的内容呢，主要是针对刚刚所看到的这三点来做衡量。那么至于第四点的资本跟资本维持的观念呢，我们会等到后面的章节再为同学来做介绍。那么在看这个讲次之前，我先为同学来介绍一下我们的财务报表编制跟表达的一个架构。那么请同学跟着我来看一下这一张图表里面的一个架构图。那么在这一张图里面呢，就是非常明确的把我们财务架构的理论体系，也就是这个讲次的内容呢，做一个完整的一个表述。那么在这个开始的地方呢，我们是财务报表的使用人跟资讯的需求。那么财务报表使用人有所谓的投资人、贷款人、其他的使用人。那么这个部分我们在上一个讲次已经为同学介绍过了。那么再来呢，财务报表的目的。财务报表目的呢，在上个讲次我们也提过了，有两项的目的。那么在这个讲次里面，我们要介绍的呢，就是财务报表的基本假设，有应计基础的假设跟继续经营的假设，以及很重要的财务报表编制的品质特性，总共具有四大品质特性，以及财务报表的五大要素。五大要素。那另外呢，针对这五大要素呢，我们如何在报表里面加以认列，何时来认列呢，以及如何来加以衡量，如何来衡量，就有明确的一个规范。好，那我们接下来的部分呢，就详细来介绍这一章财务会计理论体系的一个架构的部分。那么第一个部分的财务报表的基本假设以及财务报表的品质特性，我们请谭慧馨谭老师来为各位同学介绍。谭老师好。那么我们接着就是真的要来进入到实质的财务报表的部分，我们要一项一项的来看。那么第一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财务报表的基本假设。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它指的是应计基础，也就是以前我们习惯所称的所谓的权责发生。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内容其实还有另外一句话叫做现金收付时，所以它其实是在规范一个当一家公司它的交易事项发生的时候，我到底什么时候应该要把它在账上面把它记录下来，那个时间点应该是什么时候。那么以现金收付时，那我们只要看字面就可以知道了，它是要收到了现金或付出了现金，它才会在账上去认列做记录。所以我如果今天卖了商品100块，我收到了现金100块，那么我就会去记。可是应计基础呢，那我们的应计基础对认列的时间呢，基本上我们是必须要符合我们国际财务报表编制准则它所对财务报表要素的定义还有认列的标准，如果这两个都符合了，我才会把这个交易把它记录在我的账簿上。那么差别在哪里呢，也就是如果今天我卖了一个商品100块，可是我没有收到现金，那如果以刚刚现金收付，我们就可以知道既然没收到现金它可能不认列。但是应计基础不一样，它不是考虑现金的问题，它考虑的是它符不符合我们要去报表要素，它定义到底吻不吻合，还有认列的标准吻不吻合，只要吻合我就记。所以这件事情发生我就会看它是我的一个收益，哎，它符合了我们的定义。那么再来呢，我虽然没有拿到现金，但是对方可能同意一个礼拜以后他会还我钱，所以我有了一个债权，那他好像又符合我的一个资产的定义，金额我也知道，所以既然这样子我就应该可以在账上去做记录，我不一定要等到收到现金或付出现金。所以应计基础它其实是在规范说交易发生的时候我什么时候在账上去做认列。那么我们的财务报表基本上我们是用应计基础来当做一个认列的时间点。那么在第二个的话呢，很重要的就是我们必须假设企业是在继续经营，
那我们讲什么叫做继续经营呢？也就是我们假设这家公司呢，应该会持续的继续经营下去，他会把他现在所有的计划呢都完成，还有他现有的义务呢，他也都会去履行，也就是在可预见的未来，他应该还是会继续存在下去的。那这个假设呢，事实上对于我们的资产负债，它的衡量还有它的定义，事实上是非常的重要。试想同学，如果今天我这个公司我已经打算要把它做结束了，要解散了，那么所有你的负债根本没有叫做长期负债，因为不管你的负债是什么时候，你现在马上就面临到必须要去做清偿，所以再也没有叫长期负债，通通都是一个短期的负债。所以我们可以了解到为什么我们会要去做一个继续经营这样子的假设。好，在这样子的前提之下，我们就会做我们的报表的一个编制。那当然接下来我们还有后续的内容，也就是我们还会谈到更多品质，还有刚刚陈主任所介绍的。那么我们先休息一下，那么把时间先让同学休息一下。好，同学，那我们现在就回到我们的财务报表，我们讲我们非常的重要，那么也有使用者就代表需求方，那我们也说报表的提供者事实上是公司的管理当局，所以就像企业一样，有人需要这样东西就有人会供给。那么同样，如果我是一个消费者，我今天要去买一双鞋，那么我考虑的要素是什么呢？我当然一定会去考虑它的品质。那么同样的，我们的报表既然也是一个产品，我们要提供给报表的使用者，所以我们当然也有我们品质的一个要求。那我们的报表呢，它的品质到底我们的需要的要求性是什么？那我们可以去看到基本上是有四个。第一个的话呢，我们讲它是摆在第一，那事实上它也是非常具备一个基本的要件的，就是可了解性。我们常讲我要用这个东西，但是这个东西拿来我完全看不懂，那我怎么去用呢？就像我去买了一个产品，它附了一个说明书，我希望透过说明书去了解它的操作，但是说明书看完了我还是都不会，那么这个说明书就没有达到它的作用了。所以我们的报表一样，你要让报表的使用者他去看的时候他能够去了解。那么在第二个很重要的就是攸关。那我们说报表的使用者他就是要拿来去做一些他的决策，那所以如果这个资讯跟他的决策是没有关系的话，那就代表他是非攸关的。那当然我们报表既然是使用者要使用，所以我们提供的资讯呢基本上一定都会是跟报表使用者他做决策的时候会有相关的，这是第二个。那么在第三个的话呢，我们讲这个报表是有他的资讯在，可是当然很重要，我们就是说它到底可不可靠。那所以我们的可靠意思也就是说，这里面的资讯基本上我们会合理的认为说它已经没有一些错误或者是偏差。换句话说呢，其实我已经非常忠实的去表达出这家公司的经济的现况。那但是呢，我们怎么样来看它是不是可靠呢？我们有下面五点，我们会来去做一个这样子的考量。那么第一个的话呢，当然就是忠实表达，因为我们的报表的内容，我们事实上是根据公司发生的交易去做记录的，所以呢，我就告诉你说，我的报表里面，事实上它是已经根据这个交易的真实的面貌，我去做记录的。那么再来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讲实质重于形式。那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去顾虑到我们所表达的是一个经济的实质，而是不是一个表面的形象。那这个我们最简单用一个例子来看，也就是说如果对我们认定有两家公司，你们之间的关系已经是一个母子公司的话，那么看起来你们两个好像是一个独立的经济个体，但是事实上因为母公司对你具有控制权，所以呢我们会要求你两家公司你必须要去编制一张合并的报表。所以这就是一个实质重于形式，因为形式你是两个个体，但是在实质上你们的经济实质你们彼此之间是非常密切而不可分的。那么在第三个，也就是所谓的中立性，
我们所谓的中立，也就是没有偏差，也就是在我做资讯的时候呢，我并没有任何前提的蓄意的假设，也就是我在资讯不管是在做接入或者是表达的时候，我并没有任何的意图去引导你使用者会朝向一个我所希望当初设定的一个什么样子的方向去做进行。那么再来第四个的话呢，就是所谓的审慎性。那我们前面也提过，我们的报表不可避免的可能总是会需要有一些估计，那我们在做估计的时候，我们可能要根据一些事项必须要去做判断。那我们的会计专业人员在你做这个专业的判断的时候，我们对于这些不明确的情况，我们是用一个非常谨慎的态度去做处理的。那么再来第五个就是完整性，那也就是我们提的报表其实除了给数字以外，我还会提供其他相关的辅助的资讯给你。那么呢，当你自己需要有到一些其他的资讯的需求的时候，你除了数字以外，你还是可以从我给你的其他的文字方面的部分去找到你所需要的，你可能要另外去做的一些用途上面的使用。所以这个是我们的第三个。那么再来第四个的话呢，我们讲比较性。因为我们常常讲，其实一个资讯当它透过了比较以后，你会发现它会产生一些其他更具有附加价值的一个资讯出来。那但是我们在做这个比较的时候呢，我们事实上怎么去比呢？我们可以跟自己比。那我们跟自己比呢，一定是跟自己的过去去比。例如说，我今年跟去年比比看，我到底有没有比较好。所以呢，你就可以发现到，只有看一年，我不知道我到底是进步了还是退步了。但是我透过比较以后呢，我大概就可以了解。那但是只有我自己进步退步够吗？我可能还会想，那我们其他的同产业的其他的公司呢，人家说不定是不是比我更好呢？所以我不光是跟自己比，我还会去跟其他的公司去做比较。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在做比较的时候，当然我们也是需要取得相关的财务报表的资讯，我们根据资讯的内容，我们才能够去知道到底我们之间有一个什么样子的差别。好，那么这个部分的话呢，是有关我们的品质的部分。那当然接下来我们为了要达到这样子的品质，那么我们的报表的内容，我们到底应该要再注意到一些什么样子的规范？那这个部分呢，一样我们就请陈主任来为我们做说明。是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财务报表的要素。那么财务报表我们知道，它通常里面包含了五大的要素。那么这五大要素呢，有一些是包含在我们的财务状况的衡量里面的，那应该包含在我们的资产负债表。那么有两项呢，是应该包含跟我们的经营绩效的衡量有关的，应该放在我们的损益表。那我们就把这五项的要素呢，逐一来为同学介绍。第一项呢，就是我们的资产。那么资产呢，是由企业所控制，因为过去交易事件而产生的资源，而且预期呢，未来将有经济资源的流入，这是属于我们资产的一个要素的定义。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负债。那么负债呢，是指企业因为过去事件所产生的现实义务，该义务之清偿预期将导致具有经济效益的资源至该企业流出。好，那么第三项呢，是所谓的权益。那么权益呢，是指资产减去负债之后的剩余的权利。那么资产、负债、权益这三项呢，是跟我们的财务状况的衡量攸关的，所以它是属于我们资产负债表的要项要素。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的第四个就是所谓的收益。那么收益呢，它的定义是指当期经济效益的增加的部分，会使账列资产增加或是负债减少，以致呢权益增加，而该增加呢非属业主所投入的部分。那么至于废损呢，废损是指当期经济效益减少的部分会使账列资产减少或是负债增加，以致权益减少，而该减少呢非属分配给业主。所以呢，我们财务报表呢，通常同学会知道有五大要素，那三项呢属于资产负债表的要素，就是所谓的资产、负债、权益。两项呢是属于损益表，综合损益表的要素，就是收益跟费损的部分。那当然收益有收入、费用，
废损的部分有费用跟损失。好，那么再来我们看一下财务报表的认列，也就是这五大要素如何来加以认列呢？那么认列的部分，通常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符合财务报表要素的定义跟认列的标准的这些项目，我们可以把它记录在我们的资产负债表跟损益表之中。那么认列的标准大致有两项的原则。那么第一项原则就是说，这些项目相关的这个未来的经济效益有可能流入或是流出企业。那么第二项呢，是该项目呢成本或价值能够合理的估计。那么符合这两个项目的话呢，我们就会予以来认列为资产负债表或是损益表相关的一些科目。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资产的认列。那么资产的认列呢，因为它是未来经济效益很有可能流入企业，而且资产成本或价值能够可靠衡量的时候，应于资产负债表中去加以认列。那么至于负债的认列呢，一样啊，当企业为了清偿其现有义务，致使具有经济效益的资源很有可能流出，而且金额能够可靠衡量的时候，应于资产负债表中去加以认列。那么至于收益的认列呢，也是当时资产增加或负债减少有关的未来经济效益增加已经发生的时候，而且能够可靠衡量时，应该在综合损益表中来加以认列。那么至于废损的认列呢，是当与资产减少或负债增加有关的未来经济效益减少已发生，而且可靠衡量的时候，于综合损益表中来加以认列。那么这个是关于我们财务报表的五大要素以及认列的一个基础。那么接下来的部分呢，我们请同学先休息一下，待会儿再继续。了解完财务报表的要素跟认列的基础之后呢，我们接下来请谭老师帮我们介绍财务报表要素的衡量以及财务报表编制的通则。好，现在呢，我们真的进入到报表真的要决定它的数字了，因为我们已经知道什么时候应该要认列，但是现在认列呢，我们可能碰到一个问题，那它的价值呢，我是用什么样子的方式来做衡量呢？好，那么有关财务报表要素的衡量，基本上我们可能会用四个。好，第一个的话呢，就是同学很熟悉的历史成本，也就是当初我们取得这个资产的时候，我们所支付的那个价款。那么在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讲就是现实成本，那么也就是说，如果我现在想要取得跟目前我们的这个近似的资产，我所需要付的现金到底会是多少？那么不管是历史成本或是现实成本，基本上来讲，它占的着眼点都是我今天要取得这个资产，我所必须要投入的成本是多少，所以它这是一个投入的价值。那么再来呢，就是变现的价值。当我们的资产可能你觉得它的使用期限到了，你可能会去做处分。那么你做处分的时候呢，当然就可以根据它在市场上的价值去做出售。可是你在出售的当时可能也会发生一些相关的成本，那么你把它扣除了以后，就是你出售这个资产你可以已经拿到的现金，那么这就是它的变现价值。那这时候资产已经从我们的队伍当中脱队了，所以呢它其实也是一个离去的价值。那么最后呢，我们讲其实资产最主要我们是要使用的，透过使用呢，它会为我们创造出它的经济的效益，但是它是在往后只要使用都会有，那么我们希望的是知道现在的这个时间点，所以我们会把它日后所产生的这个经济效益，也就是这个现金流量，我们会找一个折现率把它折成我们现在要衡量的这个时间点的价值，那么这就是它的现值，也就是一个资产它的使用的价值。那么现在我们在报表呢，那么到底要用这个里面的哪一个呢？好，那同学我们都清楚，基本上我们可能选用的呢就是历史成本，因为我们认为历史成本的话呢，基本上来讲它的可靠性呢是很高的，但是同样的对使用者来讲，因为它可能代表的不竟然是现在的公允价值，所以他可能会觉得说现在的
攸关性可能会稍微弱一点，但是一样，我们目前我们整个的会计的走势已经也慢慢的去倾向于我们不一定坚守历史成本，我们可能会搭配一些其他的衡量的方式来做这样子方面的稍微的一个平衡。好，那么这个是有关衡量的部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在做报表的时候，大家有没有一个共通的一个通则呢？我们讲是有的，因为首先第一个我们有提过，我们希望让我们的报表它是具有一个大家可接受的一个可靠性，所以我们是要根据一般公认的会计准则来编制。所以我们的报表呢，基本上我们是必须要去声称我是遵循国际财务报导准则，而且呢我是公允表达。那么再来的话呢，继续经营跟应急基础，我想我们刚刚都做过了说明。那么第四个我们要比较稍微说明一下的，就是重大性跟汇总。那么因为这个部分我们的报表是交易的一个浓缩，所以我们一定要尽量的要想怎么样子去做适当的表达，所以我们会认为性质功能不一样的，那么我要去做一个项目的一个揭示。还有就是它如果是重大性，可能金额重大，事项重大，我们也要让它一个单独的项目。那至于户底呢，除非是我们的国际会计准则允许，否则呢我们不可以用户底以后的金额来做揭露，也就是你不可以把资产负债户底或是你的收益费用你随意的去做户底，因为这样子会降低报表使用者对于交易的一个了解，还有对于现金流量能力的一个评估。那么当然还有就是，那我们的报表的期间呢，那我们说我们的报道的频率呢，基本上我们会要求你至少一个营业年度你必须要提供这样子的一个报表的资料。那么至于比较的资讯，我们的报表呢基本上来讲它本来就是会提供两个年度的资讯，因为呢便于我们可以去做报表的一个比较。那么要做比较的话，当然很重要的，你一定要在一个一致性的条件。那么在一致性的条件的情况之下，我们才比较能够去看出它的一个差异性。那么这个是我们大概在做报表的编制的时候，我们大家可能所会共同遵循的一个这样子的规范。那同学当然要注意一点的就是，我们的户底的话，你要去做区分，什么样子叫户底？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在报表里面，我们其实会看到，我们对于我们某些的资产呢，事实上你会发现到，我会用资产扣掉它的评价的科目以后去做列示，这个并不是我们所谓的户底。例如说，我会说我的应收账款有1000，那么我可能会说我准备大概会有5块钱收不回来，所以我就把它减掉。那么我就会认为说，哦，那我们可能应该是会有1000减掉5，大概有995收得回来。那这个并不是一个户底，我们只是要在做资讯更多的一个揭露啊。那报表的频率，我们事实上当然有讲过，基本上每年大概应该要列报一次。可是问题是，如果今天你企业你改变了你的报导期间的结束日，而你的改变呢，可能是长过一年，可能是短过一年，那这时候呢你就必须要清楚的去揭示出来，那你的报表的涵盖的期间到底是什么样子的一个期间。那因为你不是以一个年度来做，所以呢你除了做这个报导期间的揭露以外，你还同时必须要去揭露两件事情。第一个，你要去说明为什么你的时间会比较长，或者是为什么会比较短，你可能要把理由去做一个揭露的描述。那么在第二个的话呢，你必须要去列报说这个财务报表里面的金额它不完全可比的一个事实。那这个是可能我们在每一个规则里面的时候，我们可能要再稍微了解的一个比较细目一点的内容。好，那么同学，我们大概就可以根据我们这样子的一个财务报导的一个通则，我们可以了解，不管你看哪一家的企业，它的报表呢，基本上来讲，应该都是照这样子的一个通例的情况来做处理的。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的还有相关的一些的规范，我们请陈主任来帮我们做解释。好的。最后这个讲次呢，我们最后来跟同学介绍一下会计原则竞合时的适用的一个顺序。那么不同会计原则竞合的时候呢，它的适用顺序我们先讲一下，有以下的原则。第一个呢是特别法优于普通法的原则，
那么第二个是命令不得抵触法律的原则，以及第三项呢是商业会计法优于一般公认会计原则的适用。那么我们知道说，除了一般公认会计原则之外，商业的处理应依照商业会计法。那么商业会计法是一般企业应用的一个原理原则，一个基础。但是呢，我们有所谓的证交法，有所谓的公司法。那么证交法跟公司法呢，是商业会计法的一个特别法，所以它优先啊，针对所谓的公开发行公司来说，它优先商业会计法优先适用。所以针对公开发行公司来说，第一优先要适用的就是所谓的证交法，第二个顺位的就是公司法，以及第三顺位的商业会计法。那么如果是非公开发行公司的话呢，第一个顺位的就是公司法，接下来才是所谓的商业会计法。那么这是我们一般会计原则适用的一个顺序。所以今天呢，非常谢谢各位同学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